我都永远陪着你。你这个人呢，聪明绝顶，可在情之一事上，偏偏没有那么聪明。从前你教我读书、写字、弹琴、做人，从今往后换我来教你。我来教你如何好好的去喜欢一个人，好不好？ 只有两个人的婚礼，日后想起不会后悔吧？真心为凭，天地为证，足够了。再说，本就是你我二人的婚礼，我们想如何便如何。从今往后，你我二人就是夫妻了。你当真想清楚，不再有顾虑了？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怕我逃跑啊，谢居安。 我瞧见过你的白，也窥见过你的黑，你的脆弱，你的疯狂，你所有为人所知，或是为人不知的一切，甚至可以说，我比你自己更清楚。曾经的那些顾虑，在经历过差点失去你的那一遭，便也不复存在了。我只怕我的以后没有你。我不会走，你在哪儿？ 我都永远陪着你。你这个人呢，聪明绝顶，可在情之一事上，偏偏没有那么聪明。从前你教我读书、写字、弹琴、做人，从今往后换我来教你。我来教你如何好好的去喜欢一个人，好不好？ 江雪宁。 让我清醒的沉入海底。你的笑，所演的销声匿迹。你冥中不想爱的概率，可最后偏偏不是我和你。想问问你，想问问你，是什么原因？我们错过的那些情景里，有没有真心？是否我和你，从此照亮了深渊的？